服不服？别打了，又在整什么？院子可以铺草皮了，他说要搞水泥地。听你的，听你的。你妹的！完美。这么贵的老师班，不好看你就完了。挖多，保证很治愈。还要挖深一点。我一下都不想挖了。哇，终于铺完了。还有好多青石板。台阶要放石板。对呀，去搬过来。先放里面啊。好。铺完草就好看了，就知道吃。这都放几天了还没坏了？放1周都不会变味的。为啥？带你看看，这款是荣升515方糖冰箱，一台可以净化100味。为啥？它搭载双系统独立循环智能，冷冻冷藏食物可以随便放，都是独立供热，互不干扰。加上 IDP 双净2.0技术，主动释放离子，促进净味，放再多也没异味。外观很高端，而且还很薄。肯定呀，60厘米超薄集成能完全潜入，又能装又不占地。而且一般冰箱只能做到零下18度，它能做到零下31度，能延长保质期3至4倍。是不是还说它是2026世界杯全球官方赞助商？大品牌是不错。我的房子搭完了，过来，带你看我的花园。犀牛草坪配烧烤，简直完美。这生活想都不敢想。怎么样嘛？还是应该做水泥坪。